咳嗽、高血压、发烧，真的是病吗？在中医看来不是，咳嗽是身体把异物咳出来，自我保护措施的自救机制。血压升高是为了增加压力，把血液送到缺营养的地方，因为如果不加压，有些地方它就到不了。发烧是人体受寒后皮肤收紧而导致散热不良，或病毒入侵体内，人体杀敌的表现。这些都是身体在努力保护自己，而不是出故障。我们治病其实是通过一些手法和药物帮助身体增加运化能力，使之恢复到平衡状态。西医认为症状即是疾病，而中医认为引起症状的原因才是疾病所在。症状只是身体运化失调的结果，身体运化失调才是疾病。